曼陀罗花语。曼陀罗花又叫洋金花、大喇叭花。曼陀罗是一种剧毒的花，而它的花语也总是显得那么的黑暗。曼陀罗的花语是不可预知的黑暗，生命的不归之路。据说花里住着一个精灵，可以帮助人们实现愿望，但是却要付出相应的代价，那就是必须用自己的鲜血来浇灌花朵，等花朵开放之时，愿望就可以变成现实了。对于曼陀罗花而言，颜色越深，其寓意就越黑暗。此曼陀罗的花语是恐怖的，冷色曼陀罗的花语是适宜的，绿曼陀罗的花语是生生不息的希望，金曼陀罗的花语是幸运的，拥有永无止境的快乐，白曼陀罗的花语是天上开的花，白皙柔软，而黑色和红色则分别为黑暗和血腥的爱。